枪打出头鸟里面一共有几个主体？你会说这不废话吗？3个主体，枪、出头鸟和鸟。先别着急下结论，先听我讲一个故事。晚上天黑了，家里的孩子闹着要出去玩，大人既不想陪他出去玩，又觉得天黑早点睡，早睡早起身体好，还觉得他只要睡着了，大人自己才能轻松愉快。这个时候他就会告诉孩子说，看见外面天黑了吗？外面有大灰狼，出去玩会被大灰狼吃掉，你再不睡觉的话，一会儿大灰狼就来了。孩子吓得赶快去睡觉。我的故事讲完了，狼和枪到底存不存在？或者说枪就在出头鸟的手里，狼也是大人养的宠物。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不管薛定谔的枪和薛定谔的狼到底是哪种状态，它都从来只有鸟和出头鸟，故事中也只有大人和孩子。所以我的结论是，只有一个主体，鸟和人。你和我的观点一致吗？鸟。